好，那我们呢已经设定好成功的条件哈。那接下来看一下这边呢有个地方呢有出了一点小小的错误，我们来看一下呢哈。好来，你当点绿旗呢，假设点一下的时候呢，也发现到你看一下哈，当碰到红色的时候，它会回到原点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你看它下一个是不是一直在那边动来动去哈？那是哪边错的呢哈？我们来看一下哈。好，我们在这里哈，第一个碰到红色的呢，它移到原点之后。移到原点之后呢，我们必须下个指令给它哈，控制我们要停止这个程式哦哈，好，停止这个程式，这里好，移到原点之后呢，要停止呢这个程式，好，那每一个都一样，都要停止这个程式哈，移动到原点之后呢，要停止这个程式，好，再拉一次哈，重复这个动作而已啊，碰到背景色，停止这个程式，碰到黑色，移到原点之后，停止这个程式哈。然后碰到火箭一样哈，进这个程式哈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子呢才不会有一点问题吧？是不是？好，你看一下哈，碰到它，好，是不是它不会在那边动来动去，这样才对哈。好，那这是刚刚的做一点修正，好，做一点修正。接下来我们要来做的是音效的部分，好，碰到东西呢会产生音效，好，产生音效。好，来音效呢在这边，好，我们先新增音效哈。有这么多音效，好，然后呢，先选一下呢，我们看有几个账户你喜欢的音效啦，哈，好了，老师呢先给你们挑，好，你们总共有1、2、3、4，总共有5个音效，你就选5个音效，那怎么选呢？哈，你这边可以听听看，哈，点一下呢，点一下就暂停，哈，好，那你先点啊，如果譬如说你要这个音效哈，那这个音效的话呢，你就这边喇叭的地方点2下，这个音效就进来了哈 ，computer 这个音效哈，那你们这边呢，先选个5、6个音效，好，先选个5、6个音效哈，你喜欢的音效哈，那等一下我们呢再来做音效的设定哈，先把音效呢找进来，在音效这里面呢，好，那开始动作了哈。